欢迎收看关键时刻。今天川普他不演了，过去说要打的是关税战，没有，他真正要打的是晶片战。你看到，这是美国商务部的意见，他说，在世界上任何地方使用华为升腾的晶片，均违反美国的出口管制，而且是任何人在任何地方。简单白话文讲，你在哪一个国家或是哪一个人，你只要敢胆用华为的晶片，我美国的法律是可以追溯到你身上的。这样的等于是以什么？华为的全球追杀令。这个追杀令下面，习近平知不知情？他当然知情。你看到了，这是华为的子公司，叫做新凯来。新凯来在中国被称作叫中国的艾斯摩，想要去做所谓的光刻机。今天他紧急的想要去募资，紧急的想要上市，他要的是什么？如果我今天再不这样做，我恐怕会被美国给断头。一断头之后，就出大事了。而在这一场 AI 的晶片大战里面，习近平也是玩真的。你看到一个动作，这个是紫光集团的原董事长，叫做赵伟国，他一审被判了死缓。紫光集团在2025中国制造的时候，他多么不可一世！他之前曾经喊过，我要把台积电给买下来，我要把这个联发科给买下来，但最后结果，他破产了。破产之后，现在在进行一个债务的重组，而同一时间，他被判了死缓。对于习近平来讲，今天没有办法帮我没有办法帮我打仗的人，没有办法在这场 AI 战拿到胜利的话，那你不就是我眼中的叛徒吗？现在美中两国对于晶片战已经杀红眼了吗？郭正，今天美国也真的完全不演了，狐狸尾巴什么也都不用藏了。我今天要打的就是所谓的晶片战，尤其什么？我对华为全球的追杀令，今天你敢用哪一个国家、哪一个人，我真的把你追杀到底的。对，美国这个长臂管辖真的是超过大家的想象。今天商务部这个公布真的是双方杀红眼，对华为跟中国晶片是全球大追杀。竟然商务部公布的是，在世界任何一个地方使用华为升腾 AI 晶片，都违反美国政府的出口管制。这是有刑法罪，美国到时候是可以依法去追诉你的。所以今天把原文调出来的时候，还发现，美国政府是完全冲着华为来，直接表明说，你用910B、910C、910D、BCD 全部都算在里面的话，全世界任何一个角落，你只要用了它的晶片，都违反美国法律。哪有这样的事情？可是这代表美国是绝对不会放过华为，我全世界追杀到底吧！而且还公布一个计划，是说，如果你要使用美国的 AI 的晶片训练中国 AI 模型，就是你用辉达的晶片跑 DeepSeek， 也可能违反美国法律，有刑事处罚。这等于是完全杀红到底，完全没有一点模糊空间，比拜登时代还要狠太多了。所以这代表什么？今天代表说，在任何世界、任何国家的人，包括我们台湾好，如果我今天不小心用到华为晶片，敲门是谁？CIA 会来敲我的门。对，你家的水表要被查，你家要抄瓦斯表了。再来，如果你下一步美国商务部又公布下个法令的话，你用你苹果手机去跑 DeepSeek， 你可能也会有问题哦。所以这个法律是非常严格的，怎么会这么严格？但是你看这张图的时候，你就知道为什么美国商务部要这么狠的。这是韩国的媒体去统计出来的。华为到目前为止直接跟间接经营跟管理的晶圆厂已经有11座了，如果加上研发中的计划的晶圆厂，会将近20座。在5年前，华为还是台积电最大的客户，那时候还派飞机来载走晶片，因为美国要惩罚他。如今他自己盖晶片，竟然盖了20座晶圆厂，20座，这个是几乎快要追上台积电的规模。所以韩国媒体说什么？它其实是叫垂直整合，什么都做。它是中国版的三星电子跟中国版的英特尔加在一起，一家公司等于三星加英特尔。你说台积电的规模会不会被它追上？是非常有可能的，难怪美国会非常紧张，华为为什么追这么快？而且再来是华为的新凯来现在紧急上市，中国让它政府可以上市募资848亿，它的野心很大不是只盖20个晶圆厂它是利用华为自己的新凯来自己的设备，可以用超越极紫外光，就是艾斯摩尔的技术，可以做到5奈米的，号称我们不知道真的假的，而且每个设备都用中国各地的山来形容。
这家公司竟然也要上市，那代表华为的野心是什么？我不只要做晶圆厂，不是中国英特尔、中国的三星，我还要做到中国的艾斯摩尔。哇，这个连台积电可能都比不上它了。所以整个垂直整合，也难怪美国这次对华为会下手这么狠。所以他们已经嗅到一个味道，当今天川普对华为下手，他知道永远不管是第一任、第二任，我的永远对手都是华为。当今天要去杀华为的时候，新凯莱赶快募资，我再不募资，我真的会被美国断头哎！对，几乎同步嘛。你看，全球追杀华为，新凯莱马上紧急上市要募资，这代表什么？美国绝对不松手嘛，因为我全球追杀你，再来就追杀新凯莱嘛。因为我知道你的版图有多大，我一旦放松了。到时候华为一溜烟不知道跑多大了，到时候美国要管已经来不及了。当然，习近平也知道，赶快让它可以募资上市嘛。而且募资上市的还不止一家新凯莱哦。如果我们把1月中国统计上市的公司，你一串下来，你发现有9家公司要上市，光晶圆制造就有9家公司在上市，再来 AI 晶片哦，小公司就有4家，而且就非常短的时间内，大家8、9、10、11月。大家纷纷在上市，习近平是怎样？只要能够完成我的中国梦，我就给钱。你要钱，我就给你钱；你要上市募资，我就给你募资。所以紧急上市要培养这么多的小华为跟小黄仁勋。所以今天这个法案震撼了整个半导体圈，这个判刑。大陆晶片狂人前指官赵伟国，他一度喊下说：“我要买下台积电，我要并购联发科，而且台湾有晶圆公司，我都要买下来。”而且那时候还就是他当时在这个时候是不可一世的哦。他当然不可一世啊！你知道，习近平发展中国制造2025的决心是非常大的，大基金的计划、晶片计划，我给你多少钱？所以他时候喊出什么？我手上有800亿美金啊！800亿美金，800亿美金，我爱买哪一间都可以。我要把台积电买下来，甚至放话说，如果没有我买，没有人要投资台湾，当初多狂妄的话。结果现在呢，习近平为了打这场晶片战。做了一件事情，是告诉整个全中国的科技业者，你要上市可以，你要募资可以，你当小辉达都可以，可是你不可以拿了中国的钱干坏事，而且去贪污，这都是砍头的税。所以赵伟国现在判了什么罪？大家看得很开心啊！晶片狂人竟然被判死缓了。现在虽然是死刑，但是延缓2年执行，当然叫无期徒刑。可是这个示范效果非常的重，一开始就是死刑，没有想过说，晶圆没搞好，你私下贪污一些钱。在中国可是砍头的大罪，你晶圆没有搞好，对于习近平来讲，你就是叛徒，是杀头的大罪。当然不一定杀头了，可是这示范效果非常的强。可是你从这个角度就可以看出来，一堆钱正在跟中国拿钱，拿一大堆钱准备打这场晶圆战。当然美国也不省油灯啊！你看黄仁勋跑去阿拉伯跟萨尔曼王储见得这么开心，整个美国现在正在拉拢。中东这些油果，可是你看一个条文的时候，你就知道美国有多狠。他怎么样逼阿拉伯国家靠边站？他要求波湾这些国家跟中国公司合作的时候，在跟微软合作之前，你先要跟斩断华为之间的联系。这非常清楚哦。我可以让微软跟辉达、跟贝莱德这些公司跟波湾这些油果一起做 AI， 一起投资你，一起合作 AI 公司。但是你一定要先做一件事情是。你必须要先斩断跟华为这些联系，等于逼这些盟国们选边站，而且完全没有模糊的空间，先把华为踢出去。所以我们看得很清楚，整个钱全部跑过去了。所以我们现在看到一个最新的消息是，黄仁勋笑得很开心，你知道，但是他那个 H20不是有1700亿的存货吗？对不起，商务部说你不可以出货，没有降阶版，未来完全没有。但是还是很开心，因为光这个订单可能就1000亿美金嘛。在台积电今天马上宣布什么？台积电也被迫选阶段，亚利桑那在增资70亿美金。75亿美金，等于大家都在加速选边站，赶快往美国这边靠拢。再来更狠的是什么，你知道吗？商务部今天有放话出来了，不只要把拜登整个3级晶片管制政策给它取消掉，以后买晶片要跟川普报谈才可以跟他谈。重点是今天也要谈洗产地的事情，那跟台湾关系密切的一个国家，现在变成很大麻烦。而且美国商务部今天已经点名了，马来西亚跟泰国有可能洗产地，你看金额就可以看得出来。马来西亚今年 GPU 的进口金额1月是11亿，2月是6.1亿，3月19、27，它突然间变成什么，你知道吗？这很夸张1月是年增7倍。
然后呢，3月月是过年，所以过年不算哦。是这个3月份的时候，2023年增加34倍，然后呢，4月交易增加也是34倍。你有需要这么多？写下历史新高。你知道它现在已经是台湾第3大出口国，因为买了大量的 GPU 跟大量 AI 伺服器。可是美国现在要查说，以后这个洗产地想要绕道给中国了，别想了。那再来是美国这场战争，双方战争打红眼，打到什么地方去？打到新能源电池也打。我们知道习近平也很重视一个科技叫宁德时代，那当年在宁德当官嘛，所以宁德时代的也是要紧急上市。这是今年全世界最大的上市案哦，它整个认购金额已经超过500亿美金了。500亿美金。那杀红眼的地方是什么？这一次宁德时代在香港上市，它对全世界嘛，因为它用对全世界招募资金，可是它只针对一个国家。禁止美国境内投资者销售，美国人不可以参加认购，美国境内人不可以认购宁德时代，就是因为怕被美国法律监管到，甚至让这些美国人变成宁德时代的上市的董监事的时候，我不是什么秘密都被看到吗？所以双方战争打到说，连一个宁德时代上市，我都要管说美国境内人，美国的法律会不会管到你，管到我，就是怕被你美国的法律管到，甚至被美国人偷偷看到我内部的秘密，甚至美国的国会议员现在调查什么事情，也是冲着宁德时代，冲着他的电池来。2月的话，他就突然监察说，你的电池里面，储能设备里面竟然有一些中国的电池里面竟然有一些通讯器，幽灵的通讯模组藏在里面，可以偷传讯号，甚至可以做什么？最严重的话，可能让美国整个电力系统全部瘫痪，因为它可以控制远端控制嘛，所以他就点名出来，又是宁德时代，再来就比亚迪，这6家跟中国关系密切的电池制造商，我最快在2027年10月。就不能再买这些电池了，那代表什么？我在操作这个议题的时候，同时要杀向中国的宁德时代跟比亚迪的电池，我也完全不用你的电池。所以你看这场战争从晶片战打到电池战，完全双方杀红眼，完全不留一个空间，甚至连判死刑的事情都出现了，可见这场战争打了有多激烈。这种现在美中真的杀红眼嘛？我们刚刚前面讲什么？关税战不是大家各退800里吗？没想到反手一来就是晶片战。好，对于川普来说，我今天杀红眼，我要干你一个晶片战。我需要谁？我们看到有黄仁勋，对，还有谁？黄仁勋背后谁？当然还有我们台积电啊。对，没错。实际上，所以这一次呢，川普到中东去，最重要一个字叫做 AI。你知道这个川普讲到什么？他今天甚至还说了，我就是 AI 的信徒。所以看起来他真的是把 AI 当成是个武器，要跟中国来对抗。好，那如果你看他昨天演讲的时候，赵尔，如果你听完整场的演讲的时候，他真的讲了非常多，他特别点名一个人。那叫做 Jason， 他在上面演讲的时候，他说：“Jason， 你这次有来，你看就是这个画面，你在哪里呀？你在哪里呀？你在什么地方啊？”他说：“我很感谢你投资的5000亿美金到我们美国来，那你能够发生在美国这个地方，我真的非常感谢你。”然后他讲完这个黄仁勋之后，他还说：“当然，台积电也投资了2000亿美金。”你看，他昨天点名了我们这个黄仁勋，还点名了台积电，对，所以这什么意思呢？就在他的 AI 大战略里面来说的话，黄仁勋 Jason 跟台积电2个是一定不能够分开的。为什么台湾会变得非常重要？照你知道昨天这些订单来说，他这个黄仁勋接到了，包括说像这个1.8万颗，还有接下来100万颗，还有苏之峰接到，他都给谁代工？台积电啊，台积电代工嘛。那生产出这个机柜，请问给谁代工嘛？都是台湾。所以事实上昨天呢，辉达跟这个 AMD 居然。当然他们是这个获得大单，但是台湾呢也是获得超级大单，这些大单最后都会流到台湾来的一个状况。所以我就跟你说，他就是带黄仁勋去接单嘛。那接下来还会接哪里？很多国家嘛，卡达都会接嘛。那以后还有什么国家要发展 AI 晶片？反正我现在跟大家讲很简单，现在川普的套路大家要看清楚哦。以后他出国的时候呢，他会带着谁？苏之峰啦、黄仁勋的这些人都会跟他学，奥特曼什么的，他就是以 AI 当成武器，用这样去碾压这个中国。你这个国家你要不要发展 AI？要好，那要就是我们美国的整体方案。对，我美国整体方案是什么？有中国就没有我们美国，有美国的任何的软体就不能有中国。简单，他用这样方式横扫全世界嘛。所以我跟你讲，事实上这一次。跟着他去的全部都发大财嘛。好，那于是你看他昨天还说什么？库克没有来啊，那黄仁勋来，感谢你。好，所以我就说，目前为止对台湾来说，这绝对是个利多。另外一个是什么 ？Intel， 我们那时候台积电，我们都一直很担心说Intel 会追上来啊，这样。你有没有注意到 Intel 这一次并没有去
Intel 没有人去这个川普的这个大队里面了，所以表示川普对这个 Intel 他其实是非常死心感冒了吗？他也没有提，他已经想尽办法要救他，都没办法。你看他演讲提到 Jason， 提到台积电，他没有讲到 Intel 也没有人去啊。那这样 Intel 这几天刚好在办一个论坛他说什么？他说，我们 Intel 使用即将推出的这个制造技术，为外部客户生产处理器，目前数量并不大。也就是说，原本大家都说，他不是这个所谓 A18的技术了，好像有获得很多技术。不好意思，他们老板自己，他们的这个总裁自己出来说，并没有这样一个状况。所以可见什么？台积电目前为止还是美国必须要牢牢掌握住的一个重心嘛。所以才说昨天的这个订单对台湾来说是大利多。好，另外一个，你知道事实上昨天不是说他们要接到这个百亿美元的大订单吗？对，来有一个集团，我觉得是大家可以优先的留意，那是什么？伟创跟伟影集团。为什么？因为伟创伟影集团，他们过去一段时间呢，这个伟影的老板啊，这个洪立令，他本身就是在中东耕耘非常久，尤其是中东过去有一个叫 G42的公司，他原本跟这个华为合作，他现在已经完全导向跟美国合作，他们这个大订单未来都全部是伟影跟伟创他们两个公司要接待的订单啊。他订单就是他们在接啊，所以你就到事实上这个订单，我就说不是只有晶片。还有下游的组装全部，你看美国一定要求说不能够用中国供应链，对，那这个完全一定都到那个地方去。而且这个中东也才第一站而已，后面有第二站跟第三站，对啊，订单更多啊。所以我就说啊，台湾的供应链真的是完全是跟着这一次，我们虽然这个没有人到现场去了，那但是我们都吃香喝辣。可是我觉得未来搞不好会出现一个状况哦。我觉得，因为现在中东国家在喊话什么？你知道这个阿联酋这一次就说他们现在要跟台积电招手，他希望台积电去设厂。而且他设厂的时候，他们已经开出条件哦，你台积电有什么补贴我都给你，而且甚至说你们最怕没有水，对不对？我们盖这个海水淡化公司，只要你愿意来，我都愿意来。所以我就跟你讲，搞不好未来搞不好我们会看到这个有钱真好。对啊，魏哲家董事长搞不好也会跟着这个川普一起出去，也不一定。这个当然是我们这个随便猜测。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啊，当然最重要就是刚才讲到赵伟国，那赵伟国他现在被判死缓，对不对？我知道为什么，因为习近平非常恨他。那为什么？因为恨这个字眼。2015年的时候，当时我们台湾有非常多杂志去采访他嘛，他当时说什么？他说要并联发科，为什么？他说啊，联发科你不要跟我斗啦，你跟我斗，你最后一定会输嘛。为什么？他说因为我有钱啊。他当时是这样说咯，你不跟我合并的话，因为我有钱，你一定会输，因为我有钱啊。就后来搞到怎么样？现在这个紫光集团已经形同瓦解。当初给你那么多的资源，因为他是这个当初国家给他非常多资源，就搞成这个样子，搞到现在为止来说，整个晶片你也弄不起来嘛，所以他一定要死。为什么？因为习近平对你恨之入骨。我们当初希望你能够搞定那么多的这个投资案，联发科、台积电都能搞定。如果那时候搞定的话，就没事了嘛。那2016年，你看这个就让我们想到。如果当初真的2015年呢，我们台湾的联发科、台积电被并的话，那今天是什么样的局面？更惨。所以就幸亏嘛，当年挡下这个案子，不然的话，今天就真的台湾会死定。那你看当初的这个赵伟国，如今被判了死缓，你就知道说，当初我们没有跟中国在科技业上面来说的话，我们的半导体留在台湾，这一定是个正确的决定。廷慧，我们刚刚提到了紫光集团原董事长赵伟国一审被判了死缓。大家说什么？已经震惊了中国的半导体界。这个一个死缓，真的是习近平这愤怒吗？今天没有帮我做好事的人，通通在我眼中都是叛徒吗？这个叫欺君之罪啊，该死！欺君之罪，欺君该死人。习近平其实这个人是这样子哦。如果说有利于中国强大，有利于完成他的所谓的中国伟大复兴之梦。那这时候所谓的中国梦嘛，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丢多少钱给你都没关系。对，问题是你不能丢了钱之后，你什么东西都弄不出来啊，什么东西都没有啊，而且你自己又放到自己的口袋去，而且他这个贪污蛮多钱的哦，不是只有那个几亿而已哦，但是好几亿的这个概念。所以其实习近平的用人哦，其实大家从这个模式当中可以看得非常清楚，就是叛徒。那所以我就把你搞掉了。所以其实像赵伟国这样的这个事情哦，其实层出不穷。还好当时哦，我们台积电守住了，没有卖给他，不然的话，我们今天来讲的话，可能就会跟着他一起轮上。你知道，如果真的是他被他买走的话，现在美国对付台积电就不是这样对付的，对，他可能甚至如同传言的把你炸掉都有可能性。炸掉。对，所以你看到这个现在来讲，刚好就是一个分水岭。今天中国走到这个地步来讲的话，华为真的是在求生存。
因为华为知道这跟变形虫一样，这不断的这个变，其实西他还能方国家求生存吗？还在想试川着求普第一生存。任就已经说华为是我最大的敌人，第二任的时候，我们刚看到了华为的全球追杀令，哎，对，现在你看到川普他讲的这些意思啊，其实就是什么？就是把华为往死里打，死力打，往死里打，然后他把他所有的这个所谓的可以出去的这些管道来讲的话，全部都封杀掉。所以你看到之前，我们前几天都在讨论到什么？他跟英国签那个贸易协议，对不对？对里面都是什么？里面是霸王条款的概念，就是由美国来主导，来什么？你如果要投资来讲的话，你这洗产地的概念，它目的就是说，其实透过这一次的关税战跟贸易战来讲的话，跟所有国家谈条件，这个谈条件当中来讲的话，一定会有封杀华为的这种做法。所以我们评估来讲的话，基本上给川普一点时间来讲的话，可能会把华为通通杀尽，让他没有在国际社会存在的空间，否则让他自己能够只有躲回到中国大陆去。那这样子的话，才能美国的 AI 以及美国的相关科技才能远远的这个跑在前面。赢中国，不然的话，按照华为这种变形虫的这个做法来讲的话，可能最后还会窃取美国相关的科技。宇轩，我们刚刚谈哦，中美现在是什么杀红眼，晶片有没有杀？能源有没有杀？我们刚刚讲的电池的部分杀，好多人赶快去募资，我怕是被砍头。没想到能源在杀的过程当中，真的中国的电动车哪吒汽车就出大事，就破产了。不，赵娥，我跟你讲啊，中国现在电动车哦是在玩一种游戏啊，日本最夯的叫做大逃杀，看看呢谁会留下来是当最后一个，因为一个一个人头落地。过去啊，曾经啊哪吒，因为他有找一个汽车直播主嘛，专门帮他带货，还在那边呛笑说：“我跟你讲啦，你那个极乐倒闭啊，我们家哪吒也不会倒闭啦。”哦，就还没跟其他汽车厂牌叫嚣，倒不了，倒不了，不车那么多，怎么倒啊？一直叫，然后各位，你知道下一秒什么？然后哪吒就倒闭了，然后他就死掉了。OK， 哪吒就挂了。为什么？因为宣布破产。OK， 他整个汽车经营不下去嘛。那你看到财报之后，你根本就完全不会意外，说为什么哪吒会破产。第一个毛利每一季都在亏钱，2021年17亿，2022年29亿，2023年20亿。但更可怕的是什么？净亏损，人家是讲净利，它是每一年48亿在亏，66亿在亏，68亿在亏，然后呢累积超过230亿人民币 ，OK， 然后就跟你讲说我再见了。但你知道最可恶是什么吗？他自己要再见了，对不对？他还继续给你卖车子啊！我们台湾是不是之前有讲过说有些什么预售屋啊、预售房？然后中国是不是预售房哦？你跟他买了之后，他全部都会跳票。对，他跟汽车也有预售车哦，就你钱汇进去了，对不对？然后跟你讲说我车子交不出来，全部跳票，然后就有人跑到工厂里面看说，增效根本没有在生产车子，就是我已经没有要生产了，我也没钱生产了，但我继续跟你收钱哦，你等1年我就可以交车给你，就根本都不交。然后后来发现更扯的是什么啊？更扯的是因为他们这种电动车都有所谓的资料中心，结果呢，现在所有资料中心呢都大宕机，跟你讲说什么伺服器过载啊，没有办法营运啊。因为你要想想看这种电动车你要开都是在拿手机 app 打开之后，它没有车钥匙的。那问题是伺服器宕机之后，我车怎么开？这全部车都废掉了，就全部停在那边，然后根本就不能用。而且现在根本没有办法修，因为你破产了。工程师都走了，然后就摆烂嘛。我跟你讲，伺服器直接关掉，搞不好那个伺服器都拿去帕杯啊嘛，拿去卖给紫光之类的，谁知道啊？但我跟你讲，各位最惨的是在这边，你想想看各位，为什么我说是大逃杀？你现在看到的全部都是中国的电动车品牌蔚来、小鹏、理想、高和、威马、仰望、极越、小米，一大堆。那画叉叉的照，你知道是什么吗？阵亡的。已经被淘汰的有这么多叉叉，对，这是已经是淘汰赛了。那最新多的就是这个哪吒 ，OK， 它也被淘汰了。那未来小鹏、理想这个是大咖嘛，仰望也是大咖嘛。但呢，剩下我们讲所剩无几硕果仅存的只剩下几家。那你就想说，什么时候它才会倒掉呢？各位，很快，好不好？因为你看哪吒其实不是没有卖东西，它过去在新势力的我们讲这种出口来讲嘛，一年然后出口1万多辆。坦白讲，我看了我是觉得有点心酸，很少。但是呢，毕竟它也是我们讲名列前茅，出口排第1名。结果现在你知道怎么办吗？经销商因为请不到款嘛，车子卖了之后，然后没车没钱嘛，所有人都跑去路上维权，然后去抗议，然后整个店面呢都没有人，因为很多人都押了一些担保金跟一些权利金，就是为了卖车。就现在不管是买家倒霉，卖家也倒霉，然后经销商呢，通通都惨。对，经销商逃之大吉 ，OK， 酸。那结果各位。你以为只有车子我们讲的竞争这么激烈吗？看到这个我是瞠目结舌。为什么？他们连外送业
现在都杀得一片血海。当你外送员骑到你家门口的时候，你要记住，他全身上下都是血 ，OK， 被割好几刀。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加入一个新的人，这个人叫做京东。那京东呢，就要跟美团呢去抢这种外送市场。然后你知道吗？结果没有想到，美团呢就来讽刺他，说你的东东再等等儿。你知道什么叫你的东东再等等吗？意思说你这个京东啊送的有够慢，然后这只狗就一副我们讲的很这个贼的样子 ，OK。然后呢，这是京东的它的吉祥物，他就故意把它吉祥物丑化，超讽刺的。对啊，他就故意丑化他，然后就是暗喻说你京东东西送的很慢，然后京东呢也跟他说。回击说，我不会跟你打口水仗，我会坚持说实话。我心想说，兄弟啊，你发声明稿就是在打口水仗，好不好？他不管，他的意思说，我们京东品质啊超过500万单啊，而且商品啊比这个幽灵外卖，他说谁幽灵外卖？他说美团的一堆幽灵外卖。什么叫幽灵外卖？就是他有店家，但是你给他叫了单之后，然后东西不会来，或者是说他有店家，对不对？然后你去实地走一趟，你发现根本没有那栋建筑物，用骗的，就那种幽灵厨房。好，他说呢，我们严厉打击这种幽灵外卖。台湾其实刚开始 Uber 跟 Foodpanda 的时候，也曾经有这种现象。结果没有想到呢，京东就直接再寄出一封信。他寄出一封信是什么？他要我们讲壮士断腕，意志坚强，要把美团干掉。说如果外送，各位中国地大物博，对不对？超过20分钟，我就不收你钱。不是啊，你这羊毛出在羊身上，这个催泪了呢。不然你讲的很好听嘛，中国这么大，然后又有交通事故，你等于是要外送员玩命因为他想说，20分钟都没钱，他不是吹超快吗？对，人撞掉那算你家的，你自己阿弥陀佛，对不对？完全没管人死活，重点他就是这样弄，甚至他的创办人还作秀，这个叫刘强东 ，OK， 京东刘强东就说，你看我自己也去第一线，就是这个啦。他说我第一线也去做一日外送员，我跟你讲，刘强东，我跟你讲。我就不相信你20分钟送得到。你穿衣服挂上去这么慢，你要人家20分钟？你镜头架好到20分钟了，少那边给我摆拍，对不对？但问题是你想想看现在变成是我们讲三国鼎立这种三国杀的局面，但最惨的是谁？最惨的就是外送员。来，你看他说这是我们刚加入的，你加入我们美团对不对？赵了，我问你，一杯饮料在台湾要多少钱？30块、40块、50块，差不多有。他说不用。1块人民币要不要？man 0.1要不要？man 0.01块人民币。OK， 我直接台币0.04块，我都不知道怎么找。不到1元，我就送你一杯。换言之，就是你只要加入我们，这是所谓的首次使用新人优惠嘛，我马上呢就让你送一杯饮料。那京东呢有我跟你讲不遑多让，一大堆折价券，一大堆折价券，全部呢你要折什么都有得折。你看配送费0元，打包费1.2，很便宜优惠完之后，你想说加起来7块加8块加1.2块没有，他说最后0.2块，我都不知道怎么算出来的。进来之后就是外卖，反正他就是我们讲给你送到最便宜。但赵和啊，你知道谁很惨吗？股价先反应，你们在那边打红海对不对？本来还很好了，biang一个跳水，biang一个跳水。那这个我们讲美团也一样，biang一个全部都跳水，两个在互相残杀，这个就是传说中的内卷嘛。的确，你的单量很多，可能冲到我们讲日订单超过2000万笔，对不对？那你的外送业务很多，但问题是你都在赔钱啊，你就是在厮杀。那最后我们讲出在成本出在谁身上，就是这些外送员。很多人都说外送员啊，这个我们讲的整个已经被卡到没有生路了。比如说，我们就举美团为例好了，有一个外送员，他是用系统去我们讲的去工作的，结果他说呢，系统刚好卡了他多少钱？2000块。那2000块呢，他也不给他。怎么样？就是不给他，不知道是什么个克扣方法，结果他就很生气。你看各位，画面是黑白的，你知道为什么吗？他就跑到美团的总部去，然后呢就要对着我们讲的美团的人呢员工来进行攻击。结果没有想到他一刀下去，扑掉人的安棍呐，人就这样没了。那旁边刚好有人要出来阻止他，就已经不是美团的员工了，但他已经豁出去了。开始被 put， 他被压榨成这样。那之后最后外送人根本没钱赚了，你知道吗？他们干嘛？只能吃爱心餐。你知道爱心餐是什么吗？就餐厅觉得他们太可怜了，就是你要帮我外送，对不对？我很怕你不干了，所以呢，你就来，我就可能一顿餐呢给你10块人民币、15块人民币，让你吃到饱。然后你看很多外送员就想说，我就是要穿着这个衣服，然后吃着这个餐，来每天呢才能够度过温饱。事实上，中国曾经有打击过这个问题，就约谈，包括京东、包括这个美团、包括阿里巴巴旗下的饿了这种平台，3大战国。要求说你们不可以进行这种我们讲的削价竞争，也最好不要进行这种我们讲的压榨外送的行为。已经乱到政府已经出手，已经譬如说刚刚看到有伤人的事件，我们看到有这个所谓外送员被压榨，
连中国都知道了。对，因为你如果底下的这样子动荡，它最后会造成什么问题？会造成维权问题，维权问题会引申什么问题？就是社会动荡的问题。所以你想想看，很显而易见的，如果说民以食为天，连这个外送产业，他送着餐点到你家门口，结果他自己根本都吃不饱，你觉得这个天下不会大乱吗？这边中国真的是一个很神奇的地方。我看到这个画面，这个画面是他们江西赣州的高速公路有一个大量的这个所谓减速带，这个减速带真的太可怕，也太长了。我就想说，怎么会减速成这样？但是呢，道高一尺，魔高一丈，竟然还有车子为了这个减速带出了一些新的配备。的确，我们在台湾经常碰到会有减速带的设置，我自己当民意代表，有时候也会碰到民众要求设，但是整条马路都是减速带，我还真是开了眼界，第一次看到减速带，没在开玩笑，开车的全都知道。减速带会这样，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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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会一直让你震动啊！所以你看到现在中国民众也有拍到说，在这个中国大陆的江西，他们的这个赣州市的赣县区，要去隔壁乡镇的一个牛二东的这个路段哦，因为这个路段长达1.1公里，它是属于下坡的这个路段，然后再加上呢，它有6个主要的这个弯道，那结果没想到。当你经过这一条路段的时候呢，因为整条1.1公里都是减速带，这是从车内的视角哦，就是坐在车子里面的乘客或开车的人拍出去外面，你是不是看到感觉用手机在拍的那种，或者是那个行车记录器感觉拍的都在抖动，在那边叫啊！为什么？网友就说啊，不是节食医院去不起，而是赣州道路更有性价比。这边说的就是节食都抖出来了。我如果身体健康不好，有结石的话，我可能经过这一条路，这个结石都可能被震掉了。你看这个轮胎都已经震到裂掉了，都爆掉了，这太夸张了，你看到没有？爆胎了，整个这样裂开来，所以。这个减速带啊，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把它这样子限速，然后甚至能够让车辆把这个速度放慢，但是真的有用吗？其实不只是江西，其实你来看到像广西的这个贺州也出现大量的这个减速带，也是这种减速带，对，也是一样。那甚至刚刚讲了昆明的这个高速公路啊，也是大量的这个减速带，每一个用路人经过的时候呢，几乎都是造成非常颠簸的这个情况。更厉害的，我要跟大家讲，在这个中国大陆的广东深圳啊，深圳连脚踏车都要减速带，不是有没有搞错啊？你看我骑脚踏车是能够多快？你看减速带弄到了这个公园的下坡路段，然后脚踏车的减速带，后来因为路人这个民众骂翻了之后，这是减速带还是障碍赛啊？所以有点像障碍赛啊。所以后来这个公园和当地的这个官方就说，我们现在不开放脚踏车走，我们让这个民众慢跑和步行的时候经过，所以减速带。那你就算步行跟慢跑，还好像也是在跨栏，还是走障碍赛啊？这脚会扭到吧？所以啦，当场都没有想到会不会扭到了后遗症。光是用看这样的一个自行车也好，行人慢跑、步行的减速带，就让人家看了这个头皮发麻。就连一般的平面道路，广东的这个佛山。短短100米的这个道路，26条减速带在市区哦，所以你有张良计，我有过墙梯。中国的这个车商干脆就说，没关系，我们现在出了这个智慧悬浮的这个悬吊系统啊，又是智慧的。对，所以你看到中国车第一台经过，你看到感觉如履平地。后面2台车都是国外的这个豪车，你看经过了之后，你看左右摇晃，好像在车阵，对不对？在第3台车也是国外的名车，经过了也是这样子左右摇晃，怎么会有一个国家竟然放了这个减速带？他为了克服减速带，还特别去有这个所谓的智慧的这种防颠簸的悬吊系统，所以这不就叫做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吗？接下来你看到还有它的这个车子，甚至有出说悬髡4.0，可能前面 ADS 4.0有2.0、3.0到升级版的，它标榜说踏水无痕，踏沙不扬，踏玻不碎，就是踏玻璃都不会碎，然后踏水都不会溅起来，然后踏这个经过那个沙子的地方也不会把那个沙子都扬起来。这太夸张了吧？但我当然是怀疑说有那么神吗？但是还有一款车，它是推荐说它的那个车子经过了一长长的这个都是水质的这个地方，你把手放开，不要碰着这个这个方向盘。我是劝大家千万不要这么做啊！他们就说都没有问题。可是你看看刚刚讲的，其中有一台是比亚迪的仰望 U7，它就在宣传说跟国外的车比起来，仰望 U7就是没有问题。但你看看现在这一台车是什么？也是比亚迪的新一代的仰望 U8。
它虽然号称有这个智慧悬浮系统，不会被车震，不会被减速带弄的，实在是震得太夸张。但是你看它的还是断了啊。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它碰到了那个路中间的安全岛有一个护栏的底座，它就弱不禁风了。它的轮胎突然一撞一下那个底座之后呢，它的车轴的轴承就断裂了。所以你看到没有？撑起它轮胎的这个整个右前轮的车轴全部都断了，然后只是因为中间的这个细细的它的一个中间的护栏，它的底座还完好无损，所以反而是根本不是减速带的问题啊，所以呢你车有问题啊。车有问题，当然驾驶习惯也有问题啦。总而言之，你说要把这个对付减速带用到了这个汽车的智能上面，但是没有想到真正的汽车状况还是出了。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